比蛋糕还松软的南瓜发糕，保证你吃一次就会爱上。南瓜切片上锅蒸熟，水中放入酵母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蒸熟的南瓜加入白糖，压成南瓜泥，加入面粉、鸡蛋、酵母水，翻拌成南瓜面糊，倒入六寸模具中，盖上保鲜膜发酵至两倍大。发酵后用红枣装饰一下，冷水上锅，水开后计时30分钟，松软香甜的南瓜发糕就做好了。这个口感真的爱了。